瑞典中部格鲁姆斯当地时间星期六下午1:30刮起罕见风暴，损毁不少房屋，更有一人在风暴中受伤。画面可见风暴的超强威力，几片屋瓦和杂物相继被吹起，漂浮在半空中，还有一个棚子甚至被吹走100米，完全被摧毁。除了被吹走的物品，当地民众的多辆轿车和其他财物也因为这场风暴而损毁。根据负责单位，当局不曾遇见如此剧烈的天气，是当地第一次遭遇大风暴天气。